这个是原料三色藜麦，哎，在老同学家啊，这个藜麦拌色拉是做这么一个，把这个新鲜的这个蔬菜，这是藜麦煮出来的，藜麦煮好的藜麦，这是全是芽，你看这个、这个藜麦的芽是最有营养的，然后含蛋白质特高。对对对，然后的话放这里面去以后一起搅拌吗？一起搅拌。好，一起搅拌下来啊。看了这个器具啊，我开始以为很像缝纫机一样的啊，它实际上是柳琴的女儿啊，特地给她妈妈买了这个厨具啊，叫厨师机，叫厨师机，厨师就是大厨是大厨师啊，厨师机器啊，也就是大厨在厨房里用的这么一个机器啊，叫做厨师机。其实这个亮晶晶的这个金属盆子是可以扣到这个槽子里边的啊，然后在里面进行搅拌啊。我现在拍的这个视频啊，其实厨房里边的做的这个佳肴美食啊，是人的生活的重要的组成部分。其实人到一定的年龄的时候啊，这个尤其是口感、口味、味觉，它仍然是存在的啊。所以这个美食对于人的生活来说，只是到了老年之后，他仍能感觉到味觉所带来的快感啊。所以呢，一个人如果会烹饪，能够做美食，会给自己的生活带来很多的乐趣，也是充满了创意的。他动脑筋啊，去想啊，要买啊，去弄啊，搞啊。有时候也是老同学彼此之间相互互动的一种的形式。好，现在就把藜麦倒进去，好，藜麦倒进去，放进去以后的话，然后把这个锅拌匀，放上去。哦，锅放上去。好，那锅我刚才讲了，这锅就能够卡上去了。卡上去以后，这个盖子一盖，这就卡死了。卡死了，对对，我们把盖子盖起来。还不能盖，要把这个是搅拌棒。搅拌棒。平常呢，我用的是打面的，是另外一个，是这个。平常是用这个，这是打面用的，打面用的，做面包啊什么的，打面这个叫搅拌棒，专门搅拌这些沙拉呀。这个今天我们是特地到这儿来向老同学柳青来学习的，学习是怎么个做法的，我们挺好奇的啊。老同学就演示给我们看一看啊。好，放起来了。好，放起来了。放起来以后的肯定要按一个开关。哎，你看那盖是不是完全盖好了？盖不要紧，是不是完全放好了？盖可以这样的。好，这样可以了啊。这是定时，我们就定到一分钟就行了，就定到这是定档次，我们拌沙拉档次要5档。5档啊，完了5档，完了定个时间，我们拌1分钟就 OK 了。啊，明白了。这不是闪时间吗？对，要1分钟对。拌得很匀。已经拌了。不要等1分钟了。对。好。OK 了。OK 了啊。然后把它打开来。你看是不是很匀？但是因为我们这个里面啊，有一个那个就是叫什么冰草。冰草呢，我们这样打会容易把它打坏啊！冰草就被我们打坏了。对吧？它不成形的。但是吃是一样。对，吃是一样。好，就是这样的。是这样。然后你先把上面的那个搅拌的那个心形的器具先拿掉，然后这个锅就可以拿出来了。你看，这心形的搅拌的好，这是进行处理一下的。然后。这墙上面把它拿下来 ，OK 了。拿来以后，整个好，这玩意拿来，我们来看看。沙拉，它就是这样的沙拉。马上往上面再把它盛到碗里面以后呢，这配点料。这个里边完全是绿色的，既有主食，也有蔬菜在里边。对，主食就是那个藜麦。这是非常环保的。非常非常环保。盛在这个器具里面。我们有些同学很可能已经看过小菜这个柳群的老同学这个手艺，
也有同学可能以后还会有机会去品尝老同学的这个手艺。我们只是就像我们这个遇到个信息之后，我们首先来探访一下啊，抱这种好奇之心来探访。你看这样，我上面还放东西。这就上面我也放东西。你看这个颜色多漂亮！上面放点虾仁。哦，也放上虾仁。哎呦，你看看，有蛋白质嘛。虽然简单，但是也不简单。再放点那个，这是叫什么？叫火腿排。火腿排。哎，火腿排。火腿排。虾仁。哎呀呀呀，太漂亮，太漂亮，太漂亮。完了，我的手机屏通过手机屏看上去，这晚上这个晶莹剔透的光线，这个光线就够了，拍的非常好。我再来撒点那个蛋黄酱。好，这个我们的女主人去拿蛋黄酱去了，然后蛋黄酱上面再挤一点蛋黄酱，那应该就 OK 了啊。真是好，蛋黄酱来了，拿着蛋黄酱就来，那蛋黄酱上面挤在上面，蛋黄酱挤在上面，蛋黄酱挤在上面，哦，好，哎，蛋黄酱挤在上面，好，好 ，OK，行，我们再进去拍个特写，哦，你看看，你看特写 ，OK， 行了，等一下，结束了，那还有，哎呀呀呀呀，好。